里面，我也在你里面，使他们也在我们里面。约翰17:21道德经混成章第25有物混成，先天地生，即西辽兮，独立而不载，周行而不殆，可以为天地母。吾不知其名，自之曰道，强为之名曰大。大曰是，是曰远，远曰反。故道大，天大，地大，人亦大。欲中有四大，而人居其一焉。人法地，地法天，天法道，道法自然。大万军之耶和华说，从日出之地到日落之处，我的名在外邦中必尊为大。在各处人必奉我的名烧香马拉基书1:11老子曰，道大，天大，地大，人亦大。道德经混成章第25黄母老母娘即是无极老母，无极老祖，无生老母。黄母天父，天上的父也，和华万军之耶和华神，上帝真神，阿拉真神主，真主，造物主，为皇上帝，明上帝，造真理。老母娘慈训，明灵义变光，上帝赐而珍宝藏，无量慈怀传一旨，清虚大化，救援皇至尊，无上威灵力，至圣心法，复贤良三界法，与慈云布十方，共沐朝母娘，万灵归根乐欢喜，真载无为居天堂，老母娘上帝，阿拉万物之真载，明上帝，无量清虚至尊至圣三界十方，万灵真载，一点明上帝圣号之意，以明是